2025西域幸福号快车出发喽！带你体验搭乘火车，一次游南北疆。第5站库车，库尔勒。天山神秘大峡谷，红褐色的岩石层层堆叠，雄伟壮观，亲自感受大自然的壮丽奇景。库车王府，乾隆皇帝为表彰恶对平定叛乱而建的王府，来到这里的游客能够见证历史的辉煌。巴州博物馆，这里收藏着各民族的珍贵文物，仿佛穿越时空，认识这片土地的发展与变迁。博斯腾湖，这里是新疆第1大湖，也是中国最大的内陆淡水湖，一起感受纯粹大自然的美景。下一站将继续搭乘火车前往奎屯，千万别错过！市面上独一无二的南北疆火车之旅，详情请洽永清国际旅行社0225060699。